王鹤棣真敬业，正月了还在上班。1月25日依然在拍摄电视剧《以爱为营》，头戴鸭舌帽，在保镖的陪同下坐上商务车开始工作。王鹤棣年终总结来了，8月份爆了《苍兰诀》，12月《浮屠缘》热播，拍了网络电影《抬头见喜》，好像没啥讨论度。王鹤棣出席网络试听盛典，造型黑色国风造型，金竹刺绣腰封，点缀一枚精巧胸针，这个优越的身材比例和国风造型完美适配，镜头表现力一绝，俊朗有型的酷赛少年，这造型真的太绝了。王鹤棣拥有一张英俊脸蛋，完美程度毫无缺陷，眉似剑锋，鼻梁高挺，可谓是无需任何滤镜修饰美颜，不愧是原生态大帅哥，让人根本看不够，镜头表现力一绝，画面氛围感十足，青春活力和国风适配100%，优越比例完全不输超模。